当我闯进了这如梦似幻的毛毛球森林世界，冬日的一个清晨，我在腾冲跟团参加了一日游。汽车从和顺古镇启程，跨过了横卧在怒江大峡谷上的龙江特大桥。随后我们来到了高黎贡山的南段，这里属于龙陵县龙心乡的原始森林，宛如一片被尘世遗忘的秘境。很快司机把我们送到了登山入口处，在傣族孟导的带领下，一行人走进这片神秘的原始森林，开启了一场徒步之旅。我们穿过一片茂密的高山针叶林，又路过了古老的红豆山林。一路上，村里的小狗欢快地陪伴着我们，成片的梭罗高山杜鹃和鸢尾兰交替映入眼帘，在山林间肆意生长。更有那神奇的古树洞，仿佛隐藏着无数的秘密。当我们快要接近山顶时，一个奇妙的毛毛球森林世界豁然展现在眼前。那些原本早已枯萎的树干，仿佛被大自然赋予了新的生命，枝条被层层的苔藓松萝和地衣包裹着，形成了一个个形态各异的毛毛球。踏入其中，我们仿佛穿越了时空，来到了潘多拉星球，又仿佛置身于侏罗纪公园，感受着这如梦似幻的奇特魅力。可惜那天没有雾气绕林，雨露润之，也没有充足的阳光照耀，否则那些毛茸茸的球球在阳光的轻抚下，定会像繁星那样晶莹闪烁。那景象一定会让我们犹如行走在绿野仙踪的童话世界里。在翻过山顶的那一刻，阳光终于穿透云层，洒下温暖而明亮的光辉。龙陵大雪山就矗立在我们的身后，一大片绿油油的高山草原铺展在天地之间，瀑布在山谷间飞流而下。当我们缓缓走下山时，粉红的山樱已在微风中迎风盛开，为这趟难忘的旅程画上了一个圆满的句号。